常值得。一时失志不免怨叹，一时落魄不免胆寒，好运歹运总嘛爱照起工来。大哥，哎呀，这个斧头帮太帅了。三分天注定，七分靠打拼，爱拼好啊！今天的早操上到这儿，都下去吧。那两朵花留一下。啊？你们两个怎么回事啊？啊？跳舞不会跳吗？老师，我俩不是学舞蹈的，我俩是来应聘的。我俩来应聘的。应聘的。应聘斧头帮。对。你们二位真是来的巧啊！我们的老大马上就到，让我们欢迎斧头帮老大。下去吧。首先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我们斧头帮的老大，这位就是老大嫂。老大好，老大嫂好。哎呀，好好好。听说你们两个是来应聘的是吧？对，我俩是应聘的。应聘。听说还拿了应聘启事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全身在这儿呢，不看咋知道呢？可是我们的应聘启事上并没有写地址，你们两个是怎么找到的呢？不是，他是打听呗，一道打听过来的。打听过来的，大嫂啊，此事蹊跷啊！何止是蹊跷，一定是有鬼啊！没那么简单啊！咱俩想一块儿去。大嫂早就想到了。大嫂真英明。你们两个就不能让我代表斧头帮说几句话吗？说什么说？你有什么资格说话？我告诉你啊，孙富贵，你在我们斧头帮没有任何的地位，在这你爱呆呆不爱呆就给我滚，滚！我告诉你，在上海滩，你是唯一一个敢这么跟我说话的人。大嫂让你滚呐！行。你说这大哥哈，有点放荡不羁的样子哈，潇洒啊！说吧，你们两个是不是菜刀帮派来的？不是，不可能，没关系。好，那我们来做个测试。来人，上家伙。上什么家伙？这里有一根黄瓜，你把它给我切了。我切这玩意儿干啥呀？你不切它，我就切了你。不是，你说我切这玩意儿，我。切丝儿还切片儿，算了，我自己定吧，还是。把他给我绑了！哎，我切了你绑我干什么？你抱大哥干啥呀？一个男人拥有如此好的刀工，还说自己不是菜刀帮呢？不是，那你这、啊、你我这不是闭嘴！你切了他。大嫂，我不会切菜。你不会切菜啊？那你应该不是菜刀帮的。我不是。既然不是菜刀帮的，我们就是朋友啊！来，把我们共同的敌人杀了。杀谁呀？他呀，他是我大哥，我下不去手。哎呀，你不杀他，我就杀了你。不是，大姐，你这点不讲理。动手！我。散在风里，仿佛想不起再面对流浪日子。大哥，咱们俩从小一起长大，没想到今天要面对这样的事情。
弟弟啊，我们共同经历了20多年的风风雨雨，原谅哥哥不能陪你走下去，大哥先走一步了。不，你俩滋啊滋啊干啥呢 ？B-box 呢？不是，那个大嫂是这样的，那个我大哥不是要死了吗？我想抒发一下我内心的情感。对，难舍难分的。那你现在抒发完了吗？抒发的差不多了。动手！不行行行，我先动手。音乐停。极下的光阴消在风雷。闭嘴！大哥，这回没有音乐了，我也没什么情绪了。大哥，没招了，这次真动手了。大哥，我这就送你上路。慢着，我说，大嫂，我大哥他说，我大哥他什么都说。我问他啥了？我啥也没问呢，他说啥呀？大哥，你要说啥呀？行行，不用你了，不用你，来来来来，我来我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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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等会儿，不是大嫂，你为啥非要杀我大哥呀？我大哥真不是菜刀帮的人，不是不是，那你们倒给我一个不是的理由啊！不是他不是，有了大嫂，他不是菜刀帮的老大吗？他收人有一个规定，但凡比他帅的人，他一律不收。啊，对，比他帅的他不收。对。那你为啥不去呢？他们还有一个规定，太丑的也不要。啊，这就合理了。好了，你俩下去吧。但是你们想加入我们斧头帮，你们还缺少一点最重要的东西。啥呀？那就是狠。大嫂，不是我跟你吹啊，逢年过节我们村的鸡都是我杀的，鱼鳞都是我刮的。太好了，来人，带上来。我们菜刀帮是不会向你们斧头帮屈服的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少废话，这个人就是菜刀帮安插在我们帮的卧底，你，哎，把他给我处理了。处理？刮鳞呐？去你！大嫂，我干不出这事儿来。你啊，你来，你边来来来，给，我来呀、啊！你不一刀捅死他，我就一刀捅死你！我的妈，就一刀！那个大兄弟，那我要捅死你了啊！放马过来吧！行，一刀就一刀，行就一刀，就一刀就一刀，这，咻咻，你、啊！别，大兄弟，等会儿，捅这儿应该一刀捅不死吧？对，那啥，我捅你心脏行不行？来吧。这是不是你心脏？来吧，那我捅这儿了啊，就捅这儿，就捅这儿，行。别，兄弟，好像有点扎歪了。你这样，你能不能帮我比零一下子？心形，你帮我比那个心。对，就放这儿啊，行。大兄弟，这个是不是心脏啊？是心脏。是。那我就扎这儿了啊。对，就扎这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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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，就扎这儿，就扎这儿，就一刀一刀就扎这儿。啊！把大哥扎走了吧。哥，我求你，你杀了我吧，太吓人了。他说的一刀毙命。没事，你随便捅一刀，我自己想办法死。你自己想啥办法呀？我的肺。来，用枪，用枪杀死他。有枪啊，有枪，大嫂你不走拿出来。兄弟，这回我有枪了，怪不得我了。来吧，兄弟，我这就送你上路。慢着，你把枪给我。不行，大哥，今天听我的。大哥，你听我的。大哥，你给我，大哥，你给我。咋的呀？帮他瞄准呢？啊！老弟，你都看你干了些什么你？大哥，你听我一回，大哥，你把枪给我，你给我一回。躺着也中枪啊！兄弟，你放心，绝对不打你了啊！来来，你把枪给我，你把枪给我，听我一回，你把枪给我，你给我。
是我。去你！哎，不是大嫂，大嫂，大不是不是你们两个把大嫂打死了，枪我大哥是不会原谅你的。跟我们俩没关系。大哥，大嫂死了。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对不起啊。大哥，不是不是你看到这样。枪走火，你千万别多想，我俩没。谢谢二位恩人。大哥，我怎么蒙圈了呢？啥情况？什么情况？二位有所不知，自古以来，我们斧头帮都是忠义之帮，但是自从这个女人的加入，使得我们帮内乌烟瘴气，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，我敢怒不敢言。但是今天二位兄弟帮我铲除了这个恶人，我代表斧头帮感谢你们。没事，举手之劳，举手之劳。不是大哥，你被他欺压这么久，你怎么不反抗呢？咋的，怕媳妇儿啊？哎，话不至此，怕倒不至于，就是有点恐惧。还不知二位英雄尊姓大名啊？哎呀，在下许文强，在下丁力。我想问一下，为什么这个帮主出来自个儿拎个凳子呀？一点身份都没有啊！啊，帮主习惯自力更生。哦，那行啊，这是出来之后家财都带出来了啊。这个组合是我特别喜欢的，因为从台下来说，我们都跟曲艺是有交集的啊，对对对，都干这行，看他们觉着特别的亲切。另外，他们这组里边这三位主演啊，大潘、佳佳、张小斐身体都不是特别的好啊。据传说这大潘好像心脏不是特别好，就是我这胸疼一年了，就反正就是因为这个乳腺这个东西妇科疾病，对，这也不叫病，但是能恢复再一点啊。就是那天就是疼的完了，这边就疼了，然后我就去医院查了一下，可能心电图有点问题。他肯定是两边都会疼的，对的啊，是吧？佳佳好像身体也有状况，是吧？他是抑郁症，抑郁症，抑郁症啊！对，小斐呢？小斐啊，昨天晚上还38.9度呢。哎呦呵，对，就这个组合上公交车单有一个座位，知道吗？就是老弱病残啊。对对，你们是不是上我们这儿碰瓷儿来了？你们这我还没倒呢。哎呀，帮主啊！哎呀，可了不得，帮主！不是不是，帮主，不是不是，都起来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不拿钱不起，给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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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到了吧，赤裸裸的俄人啊！好吧，大伙儿记住了啊，特别可爱的上海滩的组合，希望你们今天取得好成绩。谢谢谢谢郭老师，谢谢大家。